间都一点多。虽然乌家族，乌家族的兄弟，是用这的血，也上第二代呀。心头大火火，要让心头太多。你咧讲做心头大刀大刀，你咧叫做铁刀，哇！好听，大家，我给你们夸火啊！我的海怪的牙签，今仔日发的错，我更加会当来证明，伊是我的大哥，不偏好。哎，那现在我是他的对呀。外国名字好多也不行，我孙天意敢用个亲手来办我大哥的罪名啊！啊！你这也操！你爱猜啊？心头大刀剁得好，雕梁柱不能平。现在兵目中那么患难多加增，难啊难！你那是孙权，放伊剁安好走，雕梁万里，一定断山大林连功名，各见夺。我怪，是人要穿的，人靠背啊。是啊，怪，是人要穿的，人要穿。玩笑的我的大哥，我无办法对啊，我对你的我的大哥，我一世人良心的苦涩，我做不了手。一个容易天下乱，打到他头。文不过万，今天们进到红砖的地了。文不进来，进两口地了。下回吧。春官的官殿，各国将，各大人，请坐，阿我坐。大人，你今日坐伫遮，都坐到遐好势。今日今日前程是西山无尽数，心不在焉。我知影，心头大刀正在黄山关，冤案的案子，一
记得来听当近代地方的故事。前头大道国安好，官官洪水叫对起来叫哇塞！但是金属花白，特别是前头大道金不连皮，你敢不参加一早会？你家在哪里啊？你爱怎样？起码前头大道一路。你那么赶紧将四声门改变成业的，去让伊走出黄山城。你那么要对了这个心头大恶，必须顶天正还呐。过来，黄子要掠妖怪的时候，我你听，官要做的也是我。抓到先偷的先官也是我，甲你无关。我袂来连累你，你也无必要指挥我办案。我太是一个奸细之徒啊！农民正的老官员伫咧包庇，正的出着这个恶心人伫咧做恶心的行为。代志我若倒转调转，我也会面面万岁呀，天大天大嘿！为不投机，为不投机，我不投机。您太好心了。咱是讲也无见家己啊，去予神偷大盗走去啊！伊要你啊，你也袂着。金皮之水到水，水一七八大洋。天地万里独行点火啦！我也未做官，你是我结拜的兄弟。你的身手非凡，堪称是一个万里独行。来，万岁铁树对是一个无名神物。奉旨保了本官，到黄山关都要掠神偷大盗独眼虎。独眼虎明目张胆，已经犯案，你看哪里？我看哪里？我交代，第一，见着神偷大盗独眼虎，比手为招，表面解嘴就好。交代神偷大盗独眼虎，走偌远就走偌远，以便走离开黄山关，那就无我职。我也听我在万岁爷面头前撕掉我这面歌。大营的牺牲太多了，我必要多言。你要做礼貌，对你啊心头叫我这是你行。最小弟绝对无犯大兄，伊是我唯一的亲兄弟。点火，你爱烟的，人若来甲我相杀，人若甲我相杀，你我兄弟我抛断机。
你这个心不因为你要完蛋
条金顺子，立挂闭目，三分为准，立下步，我把官说去耍，免何一代人归来，外祖当甲万达官方去投案，如果对啊失败在我，咱开枪。这件大事你也放水，永远你免掉一个心头大毒，嘿，比我大笑来。这个太难了，当然不会啊，对啊，没有没有，结构而已啊。我不愿跟你兄弟相
地下天的晚上，因为我家甲你兄弟相亲，地下天的晚上无眠为兄弟死也含笑大哭。对表情总是我不够，我的小弟的功名寸寸，表情的玩笑不照着神偷大盗独眼虎这个神魂跳诞生，万里长天辉甲你结拜兄弟，犹念兄弟的手掌，伊不甘心得要放我走，我心内真清楚，照伊的行。气喘我的气氛，由伊来杀我，还个心头歹断，独眼虎的暗影，也未来为难着我的小弟归天。大兄，最后我拜托你，我若死了啊！你将我埋葬在南方水帘里，永眠在爹亲的心里，为兄死也含笑大哭。请您多多海涵指教。当然，一出成功的演出，不是在我一个，是有真侪人来伫咧支持着这个传统的好戏。我真正咧感谢，就是我这个大兄，闽团歌剧团的团长林金山，伊是伫台北非常出名。咱的老团长林德华。也是受到咱政府来肯定，是咱国宝级的老艺术，有列入到咱的保存版。伊今仔日伫台北还做演出，我来推出，伊义不容辞，无第二句话，就落来给我帮忙。当然，内底有插歌歌戏，这也就是我这个大兄，伊来给我指点，让我下当来顺势。来完成着这出
神偷大盗独眼虎的演出，来欢迎着咱闽南歌剧团的少年团长林金泉。伊也为咱的传统戏剧来一个拍拼，伊也是咱在地分林人的人才。但是林定华老先生，伊真少年就按台北去，伊也是咱分林原长，咱原长的本地人，甲因的外孙来发展，也无让咱分林人落去。伫咱台北是非常有名的林团歌剧团。哎，感谢我的这个大兄林金泉，再来感谢就是我的大兄，伊的大哥王金良，王金良来，因为因拢是音乐世家，中乐西乐绝对无阿多难得去，所以因一个听了动了几下，吼、哦，所以也真感谢我这个大兄王金良。伊特别按台北落来，甲我帮忙，因为咱个歌戏，即摆拢身边个要唱较早迄个旧歌戏，要唱，实在是真少真少，而且即摆要唱个好，也是爱跟团吼。所以咱民团歌剧团，伊是坚持着咱歌戏伊个精髓，伫咧坚持。再来感謝我這個師兄謝耀明，伊伫台家也為阮小西園教真濟學生，教真濟學生。陳冠霖就是伊學生來，陳冠霖就是伊學生。那陳冠霖伊是少年好學，伊不但後天也會，前天也會，伊的前天的師傅就是咱的国宝级的师傅陈锡宏老先生，再搁一个歌星，也是咱林金泉老师的徒弟林师出歌徒，哎，伊也是追随着阮一次到日本随孙浩演出，哦，少年啊，伊还有一块好功夫，咱的主唱林相关，哎，哦。现在有我的大兄屠文科、屠仲斌、王凯生来，真感谢伫这么多的天气，来予咱现场的观众朋友，伫这个所在真有耐心为头，甲阮看到尾，真感谢。明仔载开始，还阁有连续四天的好戏，咱分林是宝贝的故乡。有真侪好嘅剧团，真厉害嘅演出，当然是剧团含班演技也较欠点，兼且咱在座评审老师，甲咱嘅观众朋友见面，请恁多多批评、捧场指教。今仔日就神偷大盗独眼虎全本结束，感谢观众。